本日介绍的书籍是金子真男著作《奇迹的物质阿拉的医疗革命》。大家知道阿拉这个物质吗？从癌症、糖尿病治疗到抗老化、促进生发、燃烧内脏脂肪，阿拉是在当今各大领域中最受瞩目的奇迹般的物质。最近研究显示，它也有望在预防 COVID-19 传染方面见效。本日为大家介绍下述内容。第一章，五分钟全面了解阿拉。第两章，利用阿拉的癌症治疗第一线。第三章，只要一起服用阿拉和实心圆，实心圆就能减肥。为何现代阿拉备受瞩目？为何说阿拉改变了医疗常识？相信大家看完本视频，一定能理解所有内容吧。第一章，五分钟全面了解阿拉。首先简单概括什么是阿拉。阿拉的正式名称是五氨基乙酰丙酸。阿拉是 amino levulinic acid 的英文缩写。阿拉是大自然中广泛存在的氨基酸之一。它也存在于我们体内，一旦缺乏会引发各种问题。话说回来，氨基酸到底是什么？人体由脂肪、水分等构成，其中包括蛋白质 20%， 而蛋白质的原料是氨基酸。虽说存在于大自然中的氨基酸超过500种，但我们体内的蛋白质仅由其中20种氨基酸构成，其中9种是必需氨基酸。必需氨基酸无法在体内生成，其余11种非必需氨基酸可在体内生成。经常出现在保健品里的是必需氨基酸成分。刚才说到氨基酸是蛋白质的原料，其实也有不转化成蛋白质的氨基酸，那就是储备在细胞及血液中的游离氨基酸。游离氨基酸包括 GABA 及牛磺酸等， ALA 也是其中之一。ALA 现在正受到全世界瞩目，不仅有报告证实 ALA 吸收进体内后能改善癌症、糖尿病、帕金森病、血脂异常等各种疾病，还发现有缓解疲劳、改善睡眠等为健康生活提供支持的功效。不仅如此，阿拉还有改善皱纹及粉刺、生发效果，在护肤及抗老化领域也有效果。最近因为能预防 COVID-19 传染并预防重症化的报道一跃成为热门话题，阿拉可谓是拥有无限潜能的物质。或许也有人怀疑，真是那么出众的物质，为什么至今为止无人使用？那是因为阿拉过去非常昂贵。阿拉原本作为试剂，应用于部分实验中，因为没有其他特别用途，它一度被视为比铂金还昂贵的物质。随着成功实现大量生产，形势突变，阿拉变得更加容易获取，甚至能在药店及网店购买到相关保健品。下面来看看阿拉是如何促进我们健康状况的吧。大家知道 ATP 这个物质吗？这是我们维持生命必不可缺的能量。其供给源是线粒体生成的能量化合物三磷酸腺苷。ATP 会在三分子磷酸基团失去一个基团时释放能量。包括人类在内，所有生物都要依靠该能量维持生命活动。
ATP 用于各种体内活动中，例如细胞内化学反应、肌肉收缩等。每天生成的 ATP 总量共计高达50到70公斤，但是这些会被全量消费。而且 ATP 消费期限非常短暂，因此无法在体内储存。所以要依靠线粒体不断生成必要量，在生成能量的过程里促进线粒体活化的正是 ALA。如果说线粒体是生成能量的工厂，那 ALA 就是提高生产力的润滑油。综上所述， ALA 和增加细胞内生成生命活动必需能量有直接关联，所以它被称为生命的根源物质。只要供给充足的 ALA， 线粒体就能顺利生成能量。但是，正如一旦润滑油减少，工厂流水线就会停滞一样，一旦缺乏 ALA， 线粒体能量生产量就会降低。这会造成体内容易积累废物，出现肌肉萎缩，容易生病，新陈代谢低下，体温降低等症状及老化现象。虽然有多方原因，但只要补充缺乏的 ALA 让线粒体恢复活力，就能解决能量不足的问题，让身体恢复活力。因此，普遍认为 ALA 是生成维持生命必需能量的根本物质。最近，通过增加线粒体促进健康的线粒体健康法正受到大众关注。其中大部分都是体能训练、控制饮食热量等常见方法。这类努力也很重要，但只要能生成更多 ALA， 就能更有效地增加线粒体数量。在此请大家注意， ALA 的生成量会随着年龄增长降低这一事实。ALA 的日生成量最高峰出现在17岁左右，此后生成量会逐渐降低，50到60岁年龄段和峰值相比显著降低。减少不仅是因为年龄增长、睡眠不足及过度疲劳、压力、缺乏运动、喝酒、吸烟、饮食紊乱都会导致减少。ALA 减少，线粒体效率就会降低，生成能量也会减少，陷入疲劳及老化等愈发严重的恶性循环。那么从外部吸收 ALA 不就能解决问题了吗？实际上，缺乏的 ALA 可以从食物中吸收。一般认为通过食物可吸收的 ALA 每天约 2mg。高含量食物包括章鱼、墨鱼、香蕉、青椒、菠菜、葡萄等。此外，黑醋、葡萄酒、日本清酒、纳豆、酱油等发酵食品中也含有较多 ALA。综上所述，虽然 ALA 能通过各种食品补充吸收，但日吸收量的大部分会以尿等形式排出体外。只通过食物来补充每天丧失的 ALA 不是件容易的事，因此服用保健品可谓是最便捷高效的 ALA 补充途径。把握 ALA 的概要后，总结第一章的要点：一、ALA 是一种游离氨基酸，摄取可以改善癌症、糖尿病、帕金森症、血脂异常等各种疾病，还能缓解疲劳、抗老化，对预防 COVID-19 感染也有效果。二、ALA 通过促进 ATP 生产工厂、线粒体活化，能提高体内能量生成效率。三、ALA 受年龄增加、睡眠不足、生活作息紊乱等影响而减少，可以通过发酵食品等摄取，但最便捷高效的摄取方法是服用保健品。
第两章利用 ALA 的癌症治疗第一线。本书作者金子真男是专攻脑肿瘤的脑神经外科医生。金子医生在常年临床诊疗中近距离见证 ALA 在癌症治疗中发挥的作用。如今 ALA 已经逐渐成为膀胱癌、前列腺癌、胃癌、肠癌、子宫癌等诊断及治疗中必不可缺的存在。日本每年有超过100万人罹患癌症。癌症是细胞中基因异常不断累积，导致基因受损、细胞失控不断增殖的疾病。这是所有癌症共通的发病机理。正常情况下，胃中细胞在胃中分裂，肺中细胞在肺中分裂，新旧细胞不断交替。癌细胞的基因丧失了控制细胞分裂的功能。因此，损坏的癌细胞会失控超速不断增加。一般的癌症治疗方法有三种，通过手术摘除病灶，使用抗癌药进行化学治疗，以及利用放射线治疗。那么既不是抗癌药也不是放射线物质的 ALA 为何能在癌症治疗中发挥作用呢？答案就是光动力疗法。光动力疗法是对肿瘤照射特定波长的激光，由此破坏所有癌细胞的最前沿癌症治疗。目前主流的光动力疗法是让患者服用 ALA。为何光动力疗法需要 ALA？ 首先来介绍 ALA 的作用机制吧。ALA 在新陈代谢过程里最终会变成名为原卟啉的物质，而原卟啉中含铁的复合体是血红素，血红素和名为猪蛋白的蛋白质结合形成血红蛋白，在红细胞中负责运输氧及二氧化碳。原卟啉有以下两种特性：一、显示出荧光反应，像 ALA 变化形成的原卟啉照射指定光线会出现红色荧光。二、杀死细胞，进一步进行光线照射，细胞内氧会变成活性氧类，杀死细胞。此外，原卟啉还拥有容易在癌细胞中积累的特征。从恶性脑瘤相关研究可以推断出，这些特性源自下述五个理由。一、容易被没吸收，从外部吸收的 ALA 药在名为 Pacto-12 的酶作用下才能进入细胞内。而恶性脑瘤细胞中产生的相关酶要多于正常细胞。因此 ,ALA 被吸收进大量癌细胞中，所以会有大量原卟啉积累。二、不易变成血红素，正如刚才介绍所说， ALA 新陈代谢变成原卟啉，具有和铁结合形成血红素的特性。然而，恶性脑瘤一大特征在于，铁含量比正常细胞少。所以癌细胞中原卟啉不易变成血红素，会保持原状滞留在细胞内。三、酶的功效低下，铁和原卟啉结合形成血红素，需要有名为亚铁螯合酶的酶，在恶性脑瘤内部，这种酶难以正常发挥功效。四、难以排到细胞外，无法和铁结合形成血红素的原卟啉会在名为 ABCG2 的酶作用下排到细胞外。然而在恶性脑瘤中，这种酶功效低下，导致原卟啉无法排出，滞留在细胞内。五、瓦氏效应，癌细胞特有的新陈代谢法使得原卟啉大量滞留。和恶性脑瘤同理，癌细胞内积累大量原卟啉也和这五个理由相关。大家明白了吧？ ALA 生成的原卟啉为何能在光动力疗法中发挥作用，就是因为具备上述特性。让患者摄取 ALA 变成原卟啉后积累在癌细胞中。
照射光线，利用荧光判别肿瘤的位置。确定肿瘤位置后，进一步照射光线，原卟啉会释放出活性氧类，杀光癌细胞。比起手术及放射线治疗，利用本作用机制能开展更准确的诊断和治疗。那是因为它可以减轻接受治疗的患者负担。使用 ALA 以外的光敏物质开展光动力疗法时，相关光敏物质需要很长时间才能排出体外，有时患者需要住院一到两周，还要避开光源，在昏暗的房间里生活。但是如果使用 ALA, 不需要限制患者的行动，能立刻出院。ALA 在正常细胞中会迅速新陈代谢，治疗后能立刻回归日常生活。这是一大优势。如果 ALA 的治疗很简单，就能实现无需住院的门诊治疗。使用其他光敏物质，在住院期间有各种行动限制，而 ALA 能帮助实现不影响日常生活的治疗。可以说使用 ALA 的光动力疗法能在维持患者生活质量的同时高效延长寿命。在 ALA 的光动力疗法领先一步的德国，有众多恶性脑瘤患者不摘除肿瘤，仅靠照射激光光线能维持数年以上活力生活。对抗癌人群而言，可以说 ALA 是莫大的希望吧。下面总结第两章的要点。一、ALA 新陈代谢生成的原卟啉，不仅具有荧光反应、光照杀细胞等特性，还具有容易积累在癌细胞中的特性。二、出于这些特性， ALA 作为治疗癌症的光动力疗法中不可或缺的光敏物质得到广泛利用。三、ALA 在正常细胞中会迅速新陈代谢，所以利用 ALA 的光动力疗法结束后能立刻回归日常生活。第三章，只要一起服用 ALA 和实心圆，实心圆就能减肥。第两章内容有点难，但接下来的最后一章为大家介绍 ALA 贴近生活的优点。如今 ALA 备受瞩目的理由之一在于它的抗老化效果。在减少肌肤皱纹、促进生发等美容领域，以及防止老化方面，都已证实 ALA 的成效。不仅如此，还有研究显示 ALA 对生活方式病也有效果。本章将详细介绍 ALA 在这些领域中的各种功效。首先是 ALA 对肌肤的功效，在肌肤上涂抹含 ALA 的护肤品，渗透进肌肤的 ALA 会促进生成充足的 ATP。在此过程中，会生成副产品二氧化碳和水。其中水被称为新陈代谢水，健康的成人每天生成200到500毫升新陈代谢水，随着年龄增长逐渐变少。新陈代谢水是细胞内的水分，所以本现象意味着体内水分减少。因为人体约 60% 至 70% 是水分构成的，所以体内水分衰减会导致肌肤干燥，容易产生皱纹。从皮肤外部补充 ALA, 可以促进肌肤细胞内新陈代谢水增加，带来保湿效果，被视为可从细胞单位改善干燥肌肤。其次是 ALA 的生发促进效果。头发不断重复毛孔中生出的头发成长后掉落，再生出新头发，这一头发生长周期。但老化会导致周期失效，这就是衰老后头发减少的原因。为何年龄大了头发生长周期会失效？
这是因为随年龄增长，生成毛囊及黑色素的细胞会衰退，干细胞的线粒体会衰退。一般认为主要原因在于生发所需能量的制造效率赶不上年轻时。在此发挥本领的就是 ALA。一般认为 ALA 可促进毛囊内线粒体活化，从而促进生成新头发。ALA 特点之一在于容易聚集在毛孔周围，在头皮上涂抹含 ALA 的药剂，直接作用于衰弱的毛囊线粒体，就能制造出生发所需能量。再为大家介绍其他方面看看吧。 ALAGO 在粉刺治疗中也有效果。粉刺是年轻人大多经历过的常见肌肤问题，乍一看似乎治好了，却会反复出现，非常棘手。青春期的粉刺主要原因是皮脂过度分泌导致炎症，一般在20岁前大致平息。然而，20岁以后出现的成人粉刺的原因，和压力、荷尔蒙影响、饮食紊乱、睡眠不足、肌肤干燥等有关。轻度症状通过日常肌肤护理可以改善，症状恶化则需要就诊皮肤科进行治疗。粉刺恶化的原因有毛孔入口处角质变厚、堵塞毛孔、形成角栓导致皮脂容易堵塞、炎症恶化。大家知道痤疮菌吗？这是人脸等部位常见的正常菌群，正常肌肤中也有它的存在。如果再堵在毛孔里的皮脂中增殖，就会引发炎症，形成粉刺。但粉刺形成原因不仅限于痤疮菌和紫外线导致的活性氧类的影响等，也有复杂关联，有时会演变为慢性难治性问题。症状恶化还可能导致留下伤疤，短期高效的治疗法是理想模式。因此使用 ALA 的光动力疗法治疗粉刺受到关注。光动力疗法已经在上一章节介绍，光动力疗法之所以对粉刺有效，是因为涂在皮肤上的 ALA 有容易聚集在毛孔及皮脂腺附近的特性。ALA 变成的原卟啉是光敏物质，会对光产生反应，光化学反应下生成活性氧类，破坏皮脂腺。痤疮菌也会直接吸收相关成分，利用光就能发挥消灭痤疮菌的效果。下面介绍 ALA 和生活方式病的关系。众多日本人受到生活方式病困扰。生活方式病主要起因于缺乏运动和饮食紊乱，但即使通过体检等发现异常，能立刻付诸行动改善生活方式的人少之又少。其实，不用剧烈运动或控制饮食，只通过服用 ALA 改善生活方式病的研究正在不断推进。其中 ALA 能发挥显著效果的是减少内脏脂肪。人类的脂肪分为皮下脂肪和内脏脂肪，其中被视为导致糖尿病、高血压、心脏病、中风、动脉硬化等疾病的主要原因的就是内脏脂肪。内脏脂肪是囤积在内脏周围的脂肪，有小肚腩的人内脏脂肪囤积较多。内脏脂肪一直以来被认为必须坚持运动才能燃烧。然而，令人震惊的数据显示，哪怕不运动，只要通过服用 ALA 和铁，内脏脂肪就会减少。京都府立大学的木户康博教授等人开展 ALA 和内脏脂肪囤积的相关研究，利用投喂 ALA 和铁的小鼠，证明内脏脂肪减少量和 ALA 量成正比。这是因为 ALA 促进线粒体活化，脂肪更容易转化为能量。
该实验还发现，服用 Arla 能提高安静状态下耗氧量，使体温上升的 UCP 量也增加了。UCP 是利用线粒体内蛋白质，负责生成体内热能的物质。动物在冬眠时，就是 UCP 将脂肪转化为热能，维持正常身体机能。因此，能解决肥胖问题的 UCP 备受关注。实验显示，向小鼠投喂 Arla 和铁后，在90到150分钟里耗氧量上升。同时还确认到，投喂后如同联动反应般，出现在120到150分钟里体温上升现象。从本结果可以推测出，服用 Arla 和铁使小鼠基础代谢提升，脂肪变得更容易燃烧。为了验证这一假说，以9名健康男性为对象，开展调查 Arla 能否提高基础代谢的试验。分为服用不含 Arla 的安慰剂的小组和服用 Arla 和铁的小组，测量耗氧量和体温。服用 Arla 和铁的小组耗氧量达 1.4 倍，体温上升率达 1.3 倍，确认到基础代谢的提升。最后介绍 Arla 和 COVID-19 的关系。长崎大学的研究班向感染 COVID-19 的人体细胞投放 Arla， 确认超过一定量能 100% 抑制病毒增殖。下面是该研究列举出的四项 Arla 针对 COVID-19 的效果。一、防止细胞和病毒结合。COVID-19 表面有名为突起蛋白的突起。人类的场合，突起蛋白和细胞受体结合就会传染。但现在发现，如果事先服用 Arla 生成的血红素及原卟啉会封锁突起蛋白的表面。一般认为这一作用使病毒无法和细胞受体结合，能提高预防感染的概率。二、抑制病毒增殖。服用 Arla 即使病毒经过细胞受体，也会在 G4 连体部位和血红素或原卟啉结合。一般认为这可以抑制病毒的增殖。三、抑制细胞因子风暴症状。Arla 生成血红素后，会引发产生分解酶。这种没有抗炎作用，有望抑制重症患者易出现的细胞因子风暴症状。细胞因子风暴症状就是免疫失控加速，它被视为是感染 COVID-19 死亡的直接原因。四、阻止后遗症恶化。COVID-19 感染有时会残留严重后遗症，但即使肺功能残留炎症， Arla 有抗炎作用，有望抑制炎症恶化及治愈炎症。Arla 在抗老化、减肥乃至 COVID-19 领域中都能发挥功效，简直可以称为人类救星。下面总结第三章的要点。一、Arla 不仅有防止肌肤干燥、促进生发等功效，还能应用于光动力疗法治疗粉刺。二、通过科学验证证实，摄取 Arla 和铁可以提高基础代谢率，燃烧内脏脂肪。三、Arla 有预防感染、抑制细胞因子风暴症状、预防后遗症等效果，能对 COVID-19 发挥有效作用。怎么样呢？除了本日为大家介绍的内容外，本书中还记载着农业水产业中的 Arla 应用例子， Arla 拥有的预防痴呆症效果等各种不为人知的 Arla 功效。真诚感谢您观看本节目。